表态，因为在西方世界有一条不成文的惯例，战争中不得暗杀对方的国王和统帅，似乎颇有几分骑士风度。但事实上，在二次世界大战中，无论德国还是英国都组织过对对方首脑和统帅的暗杀，倒是美国人还始终坚持这一惯例。见罗斯福有一些犹豫，他的幕僚立刻指出，山本要去的地方是前线，在作战区域内，一名海军大将和一名普通的士兵一样，都是合法的射击目标。更何况山本还是偷袭珍珠港的元凶，早已失去了国际法的保护，即便他活到了战争结束，也还是要接受军事审判。但是罗斯福还是难以决定，在咨询了美国的随军主教后，罗斯福终于下了决心干掉山本。尼米兹接到总统指示，立即开始制定行动计划，他决定用战斗机埋伏在山本56的必经之路上，伺机干掉山本。在询问了战斗机专家后，他们选定部署在瓜达尔卡纳尔岛的 P-38 闪电战斗机为参战机型。1939年1月27日，美国洛克希德公司的试飞场，一架名为 XP-38 的原型机首飞成功，这就是后来的 P-38 闪电战斗机。这款飞机的设计者是美国设计师凯利·约翰逊。凯利·约翰逊是美国20世纪最传奇的设计师，他不仅设计了这款名震太平洋的闪电战斗机，而且设计了之后的 U-2 高空侦察机、美国的第一种喷气战斗机 F-80， 以及在电影《变形金刚2》中出现过的那款 SR-71 黑鸟战略侦察机。P-38 战斗机是美国陆军航空队装备的第一种时速超过640公里的飞机。在这架飞机的设计中，约翰逊独具匠心地采用了双尾撑气动布局，远远看去就像是有两架飞机在飞。这款飞机的出现引来很多人的质疑，很多飞行员开始也不喜欢这款飞机，因为它的样子实在太丑了。约翰逊在后来的回忆录中这样写道，当年很多人觉得它的外形看起来很可笑，但是我认为并不是这样。 P-38 飞机的每一项设计特点都是理所当然的，它的外形是因其需要所致，在设计中为了解决不寻常的问题，我们研究出了独特的解决办法。事实证明约翰逊是对的，